Hello，麻薯蛋挞。好好吃啊！是芋泥波波蛋挞。雪媚娘，芋泥毛巾卷，沉甸甸，沉甸甸。哇，我也太棒了吧！干杯！记得点赞点关注呀 ！Hello。哇塞！抹茶冰上熔岩。雪媚娘，哇！最后一口奶盖，妈呀妈呀！我太激动了，我成功了！哇，这也太治愈了。
吃，好吃，好吃，好吃！妈，我太开心了，我成功了！哦呦，我们这里是买不到这种比较网红的产品哦。哇，我像会做了哦。哇！哇，这一口我完全沦陷了。哦，哇，细腻的人，哇，这细腻，而且里面那个手指饼干也是用抹茶泡过的。哇！妈妈做了个甜品给你吃，走。你也是夸了吗？下次能不能做起来给我的朋友吃呀？好呀，好呀，好呀，让你吃啊。好的。炒米粉哦，好吃，好吃，好吃。先来一口冰粉，蓝莓。芒果。这是那个馕，
吃几样甜品。哎呦，这个还有拉丝的呀！哇，好好看。哇，好好吃！就是芋泥的那种小清新、初恋的感觉，那种感觉。这个白色一层是麻薯，哟，绝了呀！毛巾卷，也不错，这个是百香果的吧，应该是。我小看了这些罐子，这几罐下来，我感觉我好像很饱，小看了，低估了，在下的错，那我就少吃一点啊，健康饮食从你我做起。我这个真的好好看啊！我觉得芋泥好好吃。再吃一口。芋泥口味真可以。不好意思，姐妹们，我高估了自己的胃，低估了这些盒子，那是真饱。我现在是真饱。下一期我一定会好好的安排好量的。拜拜。Hello， 冰山熔岩。哇，这是葡萄口味的空气盒子，哇，颜值很高，看看怎么样？
色入口即化，真的吃了个寂寞的感觉。这是奶油火鸡面。妈，这好好吃哦！好辣，这豆乳的。哇塞，赞 ！Hello， 立秋的第一杯奶茶。榴莲雪媚娘，好吃，真的很喜欢吃这个汉堡，阿斯汀中国汉堡。哇，看它皮。哦，这个雪媚娘皮很好。这个是忘了名字都忘了。培根鸡蛋，
觉得这2个汉堡都好好吃哦。中国汉堡 YYDS。